干嘛不回去睡啊？我一想啊，都4点多了，你不是刚睡下吗？我回去一折腾，宝妈你睡不好觉，这一天还不得跟我鼻子不是鼻子，脸不是脸的。我是那种不讲理的人吗？不，不会说话，你是讲道理的人，是我呢，不懂道理的。你看你，你讲道理的时候总是绷着脸儿，不能跟我一样嬉皮笑脸的，是吧？哎，少跟我贫嘴！昨天晚上我一直等着你回来呢。 然然就是因为沉默，和高贺闹别扭、闹分手。沉默的情况，然然跟我说起过，没到你说的这种地步，你别再无事生非啊！那我也得跟你汇报清楚，然后你看看怎么教导教导然然。你怎么又去找高贺呀？你怎么不长记性啊？不是一句教训？我跟你说啊，不该管的事你不要再管了。我说好心，我是提醒你。我跟你说。 年轻的孩子不会把所有的事情都跟父母说的，尤其是感情方面的问题。你想想你自己，你当初谈恋爱的时候，你把所有的这些细节你都跟老太太说吗？你们无话不谈？我跟然然就是无话不谈。是是是，你们像母女关系是像朋友一样，可是朋友都说真话吗？行了，你下车吧，我回公司。 我是想告诉你，孩子长大了，跟父母之间呢，终归是客气了。你看到的很可能就是假象，这里边的一切只有高贺最清楚。他跟然然同居一年多了，然然一丝一毫的变化，他都体会的最深刻。那我当初怎么就没体会到你的变化呢？同在一个屋檐下住着，就这么进进出出的，你突然在我面前扔出一个第三者。你看看。 我就说吧，这件事情我要是不解释清楚了吧，你总拿这事儿噎我，孔妮呀，真不能算。我警告你，不要再提这个女人，啊，别再犯那些烂事儿。待会儿你别再跟然然说你找到高贺了啊，他要跟你闹起来，我可拦不住。然然，弄好了，跟新的一样。长点记性吧，别再给自己找事儿了，也别让别人再烦你了。 妈，你们绕一段。昨天你也没细说啊，陈默真能在他们社长面前替你美言吗？替你澄清事实？当然可以了，因为啊，他们社长特别欣赏他的才华，对他呀是另眼相看。 而且呢，他又是编辑室的主任，主持人我们这套丛书的，说话很有分量，应该没问题。你一会儿去哪儿啊？您帮我提到地铁站就行了，我去找李瑶。刘峰今儿个没准来，所以啊，我得替李瑶跟他谈判。你自己的事都顾不过来，还管别人？啊，当然那小子特别不地道，你知道吗？我必须替李瑶给他拔桩。那陈默是个地道人吗？搞文学的人，作家大都很浪漫。 陈默也是一个浪漫型的才子吧？您干嘛突然关心起他来了？这不是画白话吗？浪不浪漫的，回头我送您一本他写的书，您看完以后再下结论。都说文如其人嘛。妈，您给我停那边就行了。 拜拜，美女，马上见。
刘峰到了吗？没到是吧？行，那一会儿我过去啊。嗯，我今儿在图书大厦呢。陈默谦的事我说我过来给他捧个场。好，行，一会儿见啊。陈老师，陈老师，陈老师，拍个影吧。快，你在这，你在这。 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。你要先生，这是您要买的书吗？好，随便，随便。那您看看这书已经被您翻成什么样了？没有，这书质量不行。那什么书也经不起您这么卷，拿呀。没有，我这不是翻翻了吗？我就你看，就想买嘛啊！我这看了这个，你看，熟知天下男人的内心。嗯，这个沉默。 稍微等一下，哎呦，你怎么来了？给您个惊喜嘛。哎，好好，哎，我可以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学生林然然，哎，新生代的美女作家，10月份她的作品也要出版了，到时候啊，你们也给她办一个签名售书好吗？好啊，到时候我给你们举行一个师生联名售书活动，怎么样？哎，好好，坐坐坐，哎。 休息吧，没事儿，没事儿。休息，休息，休息。狗爪男，摸够了没有你？知不知道自重啊你？干什么呀你？我你认识的？我不认识。无业游民，赶紧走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怎么就不自重了？你自己知道你怎么不自重了？你不知道吗？来人，把他带一边去啊！我告诉你。 你这是扰乱公共秩序，我扰乱什么公共秩序？我扰乱的是你的秩序。你这个破书写的什么破玩意儿？大家都看了没有啊？说是天下的男人都花心，男人是充满性欲的野兽。你写的是你自己吧？你作家吗？你不是？你没有这个切身体会，你写得出来吗？你？陈老师是泛指，啊，人作家写犯罪的戏，还得去犯罪呀？ 你甭替他辩护，我说的不自证都是轻的。我告诉你，哎，我跟你说，你如果对我的作品有异议啊，咱们可以探讨。记住，不要骂大街，你这是人身攻击，小心公安局把你带走。公安局要带也得先把你带走。哎，行了，先生，先生，写的什么破玩意儿？你这是，啊，就这破书啊，黄色书籍，它卖3圈，我告诉你们，这书拿回去啊。 再等一下，别走，怎么了？这就是他，已经拦住了。什么事啊？怎么没得到签名就走啊？啊，这，哎呦呦呦，嗨，我这可忘交钱了，你说这？忘了？啊，我看你压根就没打算交，你就是个偷书贼。没没没，小伙子，你可不能这么说，我不是偷书，刚才在楼上这不是那个钱钱后后你也知道，然后这么一折腾，我就我知道什么呀？啊，走吧，保安部解决，走走走，我交钱不行，走走走，吧，走吧，走。 叔叔，大坏蛋！哎，好了，来来，你散了，散了，散了，好了。
田老师，我刚才去了趟卫生间。我没猜错的话，他是你父亲。不是，我不认识他。不是，那这个人就有点莫名其妙。哎呀，你看这事闹的，我真的忘了交钱了。你说你为了一本书真是费尽心机呀，啊？你说你不就是为了不交钱吗？还装出一副正义凛然的样子跟陈老师吵架，然后再趁乱逃走。你从一开始就鬼鬼祟祟的，我一直盯着你呢。哎呦，你是这事儿闹的，我小兄弟，我真的不是偷书的贼。你说这我偷它干啥呀？对不对？我这人本身就不爱看书，你把它拿回去，挺老贵的。然后你这个又不当吃不当喝的，我偷它有什么用啊？哎，你先前不是跟我大夸这本书吗？啊，还说要掏钱买回去，偷回去没用，买回去就有用了。你这不是自相矛盾吗？不是，我们大厦里边到处都有监控摄像头，你怎么闹事儿，是不是偷书，把警察请来看看监控录像，一切不就都清楚了吗？小杰，打110吧。别，行，我认倒霉，我认罚，行吗？你还别冤得慌，这是陈老师说话了，不追究你无理取闹的责任，否则直接把你送公安局了。我还得念他的好了，这你甭念他好，让公安局解决。不，我念他的好，行不行？牵着不走，打着倒退啊！按规定，偷一罚10。这本书定价32，你交320块钱吧。我浑身就这些钱了，没320，就这样行不行？打个折。这个不能讨价还价，商量商量。打电话让你们家人过来交罚款。我家没别人，就一个小女儿10岁，在家里头，啊，就小杰，110。哎，别，咱们怎么就不能好好商量呢？你看我这不认罚了吗？跟你没个商量，这偷书的我们见过不少了，像你这么耍花样呢，还是第一次。兄弟，你先别打，这时候行，那这样哈，我跟你们说实话吧，啊，好，我首先保证我不是偷书的贼，再说那个前面在楼上那事儿我就不说了，后来。你在那儿，你说一直看着我，那时候你不是看见了吗？后来来了一个女孩子，手里拿一捆水稻，什么水稻啊？那是大麦，水稻。啊，那就是就给陈老师，完了后陈老师说他是那个他的学生，那个美女作家什么的那个女孩，你见那人了吧？啊，我看见了。对，那是我女儿。嘿，我说你这谎话是。一套一套的啊！你刚才不还说你就一个10岁女儿吗？没有，那是小女儿。你不是问家里有什么人吗？家里就有一个小女儿，这是我大女儿，她叫林然然。不是你，要不您把她找来就都清楚了。啊，既然是你女儿，你还闹事儿啊？不是，我这是老脑筋嘛，就不喜欢这女孩子抛头露面的。我封建思想。倒确实有一个叫林然然半截来的，这陈老师还介绍说她是个美女作家，可人家说了根本就不认识她。不是，她认识，怎么能不？我是女儿嘛，她是什么？她一看我闹了嘛，她就面子上就挂不住了嘛，就生气，是这样说的。你去找找她说那人，当面对质。好，我麻烦你啊。林小姐。刚才那个闹事的人叫霍奇，他说他是您的父亲，是吗？他不是我的父亲，我不认识他。他人现在就在我们的办公室，想让您过去。你跟他说，我跟他没关系，他爱去哪儿去哪儿，跟我没关系。你看看你父亲，把陈老师的售书活动给讲成什么样了。我觉得你还是去看看，到底怎么回事。我不去，他把您这儿搅和成这样，我去了也只能骂他。你父亲为人处事的方式，以前也给我讲了不少。我不会跟他计较，也许他真的看不懂我的书。我也希望不要把这件事情给闹得太大，对谁的影响都不好。他才不在乎影响不影响呢，他没皮没脸的。你看。一会儿啊，记者还得到现场来采访我，啊，就算是为了我，啊，尽快把这件事给平息了，行不行？
你转告他，我向他问好。如果他对我的书有意见的话，以后我和他面对面，心平气和地探讨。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嘛。您不会笑话我吧？不会。哎，我还可以送他一本由我亲自签名的书。不用了，送他也是白送。哎，这种人都浪费。陈老师，那我先走了。那我一会儿就不回来了，我跟同学约了有事儿。好的，哎，记住了啊，不要让外界的纷扰乱了自己内心的平静，走好自己的路。知道了，陈老师。过两天我把这事儿忙完了，我给你打电话，咱们喝咖啡。嗯。行了，别揉了，睁开眼吧。冉冉，你到底想干什么呀你？不是，就他们把我当成偷书的贼了，我实在没辙了，就想找你。还没闹够是吗？你现在又偷书了是吗？你跑这儿丢人现眼来了你？这么说，他真是你父亲？没想到会是这样。林小姐，您请坐。不是，冉冉，你听我说哈，是今天的，我是想上这儿来吧，给聪聪买个画画的书。完了之后，我就看见有人排队，他们说是签名售书，我又没见过，就觉得新鲜。然后就拿本书，我就开始翻，我翻着翻着就给人翻旧了。我一看，那就干脆给买下来吧。然后吧，哎，同志，我说的是这情况吧？基本是吧。哎呀，别基本是啊，你这得实事求是是吧？后来我就去排队去了，排队呢，这个排着排着，我就看你来了。没来之前我已经跟他们说了，我说我这脑子吧，老脑筋有点封建，不愿意让自己的女儿那个抛头露面，然后我就冲上去跟陈默就撒火去了。你这么做让你女儿多尴尬呀。是啊，我现在不是醒过味儿来了吗？后来吧，我再一看你就走了，我就赶紧去追你，然后就忘了交钱了，拿着书就他们把我截住了。那你把我叫这儿来干什么呀？他们说非要罚款，我钱不够，你借我200啊。行了，都清楚了，你还真不是偷书，你看冤枉你了。没事，看在你女儿的面子上，这本书送给你了。嗯，还白送？是啊，陈默老师是我们请来的客人，林小姐又是他的学生，你又是林小姐的父亲，啊，说了这么半天，绕了一大圈，有这层关系在，什么都不说了。不过你还真得转变转变观念，你又不是七老八十的人了，你怎么还有这封建思想？是转变，我转变观念，谢谢你啊，谢谢。不客气。不行，这书不能白送，人家罚你多少钱？300。哎，林小姐，320是吧？啊，钱我先帮你垫着了啊。林小姐，真没这个必要，这不都清楚了吗？该罚还得罚，这回必须让他长记性。谢谢。听我说，哎，就算不接受白给，咱也别接受罚款呢，320呢。你说弄我也没偷书，这弄得咱还像理亏似的。钱难看了，别找我解决呀，你自己解决不就完了吗？你找我解决，我就这么办。冉冉，你真是年轻气盛，你跟我置气让我下不来台没关系。你看，那你也不必非要给钱又丢面子呀。面子？我的面子时间全你都丢尽了。还有啊，现在钱是我垫的，你得还我。哦，行，那什么，我晚上回去就把钱还你，我不说了，行吗？今天晚上？嗯，不行，今晚我不回家，现在就还。这不是难为我吗？刚才不就是因为没钱吗？要不然我就吃个哑巴亏，把这破书给买了。我说没钱，这不就是惊动你了吗？怎惹这么大麻烦？在你这个财迷眼里，你最大的麻烦就是怕花钱。干什么呀？你还想帮陈默签名去啊？管不着。哎，别，我跟你说点事，我跟你解释一下，你过来。你知道刚才我为什么着急吗？
上边人太多，我不好说。我忍了老半天了，我在这看着吧，就那功夫，他不停的摸你手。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告诉你啊，我跟程木的关系，我们两个很正常。要不是他刚才嘱咐我让我别为难你，我不可能那么轻易饶过你。约法三章你忘了是吗？啊，赶紧走。我是为你好。我让你赶紧走，听见没有？你为我好就赶紧走，别让我当众骂你啊。这是你交的那1000块钱的房租，刚才扣去320，现在还剩680，20块钱就不用找了，赶紧走吧。哎呀，是，我这些钱吧，可是实心实意的，要交给家里过日子用的。行了吧，你啊，别装了，一看我把钱给你，看你美的两眼直泛光，一点都不带掩饰的，充分暴露你的内心。不是，我不是美，我是高兴，合着你。压根儿就没打算收我的房租，说明咱们爷俩的感情还在。行了，别给我套词了啊！反正现在我把钱给你了，你要再惹出什么娄子，别让我给你收拾了。行，不管怎么说，这事儿今天我也得谢谢你，咱们爷俩吧。别一口咱们的，你就是你，我就是我。行，哎，那什么，回头我还得还你20块钱呢，不能让你吃亏。你就是一个钱串子，20块钱你自己留着偷乐吧。喜新厌旧就直说行吗？说什么冠冕堂皇的说辞啊！然然，这是我们两个的事儿，你就别跟着掺和了，行吗？我不掺和，你不更得欺负他了？当你说别人的时候，先看看自己的身子正不正，应得外不外。我怎么了？昨天我刚跟高贺通过电话，你不也是因为有了外勤把他给甩了？我告诉你，到今天为止，我没有跟任何人产生过新的恋情。高贺他愿意怎么说，怎么胡乱猜疑，那是他的事儿，我问心无愧，知道吗？有没有愧自己心里明白。我当然明白了。你呢？啊，你跟别人上床胡搞的时候，你有想过瑶瑶的心情吗？你还跑过来这借住，有脸吗你？厚颜无耻吧你！李然然。我不想再跟你说一句废话。我已经仁至义尽了。王八蛋！我不想再看见他，永远永远不想再看见他。知道了。我去把他打发走，在这儿等我哈，别哭了。刘峰，挺仗义哈，够意思，还知道给李瑶2000块钱呢。李瑶到底怎么想的？哦，我们打算等你跟新欢结婚那天，我们俩带着你跟李瑶的孩子。去给你道喜去。怎么了？不行吗？孩子在他肚子里啊，他想生就能生啊。这孩子不能生，生了我也不认。再说了，你怎么知道这孩子就是我的呢？刘峰，我告诉你，有你这么个同学，我恶心一辈子。其实咱们两个半斤对八两，要是真耐得住寂寞。耐得住贫困，你别跟高贺分手啊！你不也在攀高枝找捷径吗？你们
哎呦，那浪浪，尝尝这个。哎呦，真香哎！就是比咱们市场买的香。嗯，以后吃好了，我跟你们说，你们就来，你就让大启给你们做。哎，不是外人。那可真好，说实在的，我住这儿还真有点不习惯，这邻居间都不来往。嗯，这闺女啊，把我从老家接来，说让我享享福，跟受罪了似的。我这不也是吗？我这过来给儿子看孙子来了，幸亏遇上天婶，要不然。我也非得憋闷死，别憋闷死，以后就上这儿来。对，那以后啊，二位婶啊，您就常来啊，跟我们老太太一块儿，您常去常聊，还可以扭扭秧歌、跳跳舞，什么都行。逛逛公园，你们要累了呀，就到这儿来，我给您几老几位操持这农家饭。哟，大嫂，那我可不客气。您客气。田姥姥，曹姥姥，哎呦，回来了。你跟我进屋一下。 您吃着，我这有点事儿啊。好嘞，好嘞。我问你，你上午去图书大厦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不是跟你解释清楚了吗？你这叫解释清楚了？怎么就那么巧呢？啊，偏偏赶上沉默签字手术，还偏偏赶上我就在那儿。 是啊，那他就巧合了呀。那你我能干什么去啊？巧合？你这是在监视我吧你？你怕什么监视啊？你别给我偷换概念啊！我怕什么监视啊？我有什么可怕的？沉默他拍拍我手很正常的，这问题是你在窥探我。不是，但你我这是跟你说了巧合，我就到。那你说我到那儿能干什么去？再说了，你跟家里任何人说过你要去那儿吗？ 那你说你给这小屁孩买书了吗？买了吗？拿出来我看看呀。你竟然去那儿，你就是不正常。姐姐，你不能随便给我起外号的，老师都说过了，不能随便起外号。我在跟你们家大人说话，你掺和什么？行，那你给我道歉，我现在就走。我凭什么跟你道歉啊？是你们两个要向我道歉，你们要不来我们家住，我骂得着你吗？那我就叫你大屁孩，不讲理的大屁孩，大屁孩，大屁孩，大屁孩。 拉出来，变脸！行了，行了，哎，你们俩就要骂也一块骂我，骂我，骂我，骂我！冉冉，这孩子吵架怎么？他想跟我吵的嘛？行了，别跟他一般见识，走，上楼，上楼。大屁孩，还说呢？别跟姐姐生气，别跟姐姐生气。他为什么老叫我小屁孩呀？哎呀，小屁孩啊，你这。 算算，傻妹，爸爸在家的时候不还叫你小跟屁虫呢吗？那不就是喜欢你的意思啊？他叫跟你叫不一样。有什么不一样的？他是姐姐，而且你像小屁孩、小跟屁虫，就这里头差也就差俩字儿是吧？意思差不多就是喜欢你。爸爸给我甩赖皮！不是，你乖，你听话啊！来来来，现在咱给姥姥表演个节。 天算超神，你慢慢坐着嘛，好，慢慢聊啊，好好好，接着演啊，继续，俩人有没有复婚的意思啊？哎呀，顺其自然吧，有希望，那就好。姥姥，哎，你们再看我表演吗？演出开始，完了，咱们再说啊。好，欢迎下面，立秋摘花椒。 白鹿打核桃。
站着。车又怎么了？怎么也没怎么着。你又跑到图书大厦又打又闹，你这样让冉冉多丢脸啊！他就告诉你了。你是在跟踪监视冉冉对不？冉冉他现在是不知道你去找过高贺的，所以他还没转过这个弯来。要是我把这个实际情况告诉他了，那你现在还有好日子过吗？对对对，你做的对，一定得保密，咱们俩一块儿帮助他。我发现我跟你说什么话你都听不进去，早上我刚嘱咐过你，你扭脸就可以忘了。因为冉冉是我的亲闺女，我担心她，我心疼她，我怕她出事儿，我臭骂陈默啊，让人当小偷交罚款，让冉冉数落我乐意。我跟你说林珊，不管你多么讨厌我，你心里边多恨我，但在冉冉这个问题上，咱俩必须站在一个战壕里。哎呀，你是没去，你没看见那个场面。凭你这脾气啊，你当时也得冲上去。那陈默就不停地摸那冉冉的手，恨不得卖一本书他摸三回。那他们在大庭广众之下，手拉手？什么拉手啊？摸手听不明白？摸，他是，他就这样，你看。拿你自己的手比划。然然呢，坐在他旁边帮他翻书。呵，你看这陈默啊，脑袋呀给凑得特别的近，又是说些什么，反正我也听不见。但是你看不了他那德行，又那恶心那肉麻呀。我不骂他，我留着他呀。我说你是不是太敏感了？不就是拉个手摸个手吗？也许就是表示一下感谢呢。这么多人在现场，他们能怎么着啊？再说了，他就是去给老师捧场。是他捧场是没有错的，陈默是个什么东西啊？他图谋不轨，你知不知道？哎，你们单位的男同事也不少，是吧？你手下也管着那么些个男人，那哪个男的跟你说话这样啊？哎呀，你跟我保持距离，别老碰我的手。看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咱俩还是前妻和前夫的关系，你都不乐意呢，是吧？更不用说，就这么一老骚男对着一个小姑娘啊，这么摸摸搜搜的，他正常吗？行了行了，你还侦查出些什么？说。暂时也就这些了。我的目的啊，是想去看看陈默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，知己知彼吗？说谁知道闹出这么一出来呀？我还告诉你，咱家冉冉啊，心也是虚。当他知道了我臭骂陈默的目的，他嚷嚷两句，他不说话了。哎，如果他觉得我说的不对，如果他心里什么都没有，他能够善罢甘休吗？行了行了，这件事我会提醒冉冉的，我希望你不要再插手了。你不为别人想想，也该为你自己想想吧。要是这件事你把冉冉惹翻了，那这个家你还住得下去吗？对对对对，你说的对，那这事儿我可就拜托你了，死活不能让冉冉再往火坑里迈一步了。等会儿我就把我那320买那本书让你看看，什么叫书知天下男人心，写的都是什么玩意儿，你看看你就知道了。说什么挑男人就像挑汽车，说男人都是什么充满性欲的动物。哎，咱然啊天天就跟写这种书的人在一起，这能有好事吗？行，回头呢你把这本书拿给我看看啊。别不当回事啊。现在人民币升值，出口的业务非常不好做，但是这个季度我们的成绩不错，希望大家继续加油。加油。好，散会。吴总，昨天晚上很抱歉没能及时的赶过去。这霍启玉是缠着你还是怎么着啊？说把你提走就把你提走啊？什么叫把我提走啊？哎，小婉，你先去吧。好。这不是第二次了吗？哎，二话不说把他从办公室就提走了，还不看他在不在工作。你说这他昨天找我是他冉冉的事。冉冉怎么了？这不是霍启突然回来了吗？冉冉很反感。霍启要我做一下思想工作，让冉冉接纳他。
其实也没有什么要紧的事。啊，就这点事儿，从下午聊到晚上。您对我的私生活特别感兴趣，是吗？没有。哎，别误会，真的。没有别的意思，真是对你有些担心。如果你跟霍启有复婚的打算，那就另当别论。如果没有的话呢，他总这么缠着你，怕有些麻烦。你看，咱们在一起共事那么长时间，是吧？我跟老潘没有别的，就是对你表示关心。是啊，哎，你说复婚不成，恼羞成怒，狗急跳墙，再行凶杀个人，你说怎么办呢？我谢谢你的关心。第一，我们不可能复婚；第二，他不敢把我怎么样。行，吴总，还是不要说我的家事，我们谈谈工作吧。我这一次出差回来，很多情况我还没向你汇报呢。好。林总，小马去宾馆接乔总他们了，可乔总不在。哦，他们可能四处走走吧。我一会儿给他们打电话，你去吧。哎。哎，乔总吗？啊，是我呀。是是是，咱不是说好了吗？今天我跟林总请您吃饭。哦。哦，哦，明白明白明白。啊，好好好好好。啊，后天见后天见。乔总说他两个朋友带他到郊区玩去了。玩去了。这事儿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会不会是别的公司把他们俩撬走了？如果是这样，那就麻烦了。这事儿一定得搞清楚啊。真不是你把乔总他们带走的？我不是乱猜疑，不是就最好。你知道吗？我们吴总这会儿火大了。你想，我们请来的客户让别人给撬走了，而且是在我们眼皮子底下撬走，那不是开了个国际玩笑吗？啊，是。你告诉我，你现在在哪儿？啊？我能在哪呢？我在北郊工地啊。是我，我不想发火，可是你不相信我。昨天乔总住哪儿的事儿，你有告诉我吗？啊，行了行了，甭说了，我现在忙着呢。那好了，进来。吴总，云山啊，我仔细琢磨了，老乔肯定是被某个大客户给拉走了。你去了解对手的情况，千万别弄得我们打井，别人喝水。现在人民币升值，出口的业务谁都不好做。老乔这大客户，我们千万不能丢了。那我马上给乔总他们打个电话，再详细的问问。哎，这种事情打电话怎么能说得清楚呢？你跟老乔私交不是很好吗？这样，等到出差回来，你当面把这事情搞清楚。好，我一定。林山，来，走。你跟萧炎接触比较多是吧？你有没有发现他最近有什么不正常？吴总，您指哪一方面？我是这样，制鞋公司后勤科的程科长向老赵了解情况。想了解萧炎公司的经济实力，厂子的规模是不是在扩建厂房？老赵说不大清楚，想等你回来以后问完了再告诉他。可是转过天来，这程科长火急火燎地说，不用找了，也不用等你回来。这老赵就觉得这事情有点蹊跷，就跟我念叨这件事儿。这赵科长怎么觉得蹊跷了？他怀疑萧炎他们厂子是不是有什么猫腻，是不是债主在探他的底，会不会欠了巨额外债，会不会因为资金紧张
向民间借了高利贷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他们厂运转正常，而且没有外债。可是硝烟厂子现在在扩建厂房啊，你扩建厂房就需要资金。现在中小企业贷款有多难呢？吴总，他们厂是为咱们做加工的，要说欠款的话，只有我们欠他的钱。当然，每年嘛，都是咱们厂子年初把这些原料和辅料打到他们厂里去。当然，首先是为了规避年初原材料涨价的风险，是吧？另外呢，我们能够省一些租赁库房的租金。但是七八百万的原料，万一有个闪失，所以有些事情我们不能不防啊。老爸回家。世间有一种花，它的名字叫幸福花。如果你能找到，找到它，幸福带你回家。于是我从春天出发，跋山涉水走天涯，历经艰辛辗转，渡红霞。却都市的繁华，哦，天天天都在找啊，那里是我的幸福花？我天天都在找啊，天天都在找啊，总有一天我会找到它。哦，天天天都在找啊，幸福它在。天天都在找啊，天天都在找啊，就在心底，我发现了它。世间有一种花，它的名字叫幸福花。如果你能找到，找到它，幸福带你回家。于是我从春天出发，跋山涉水走天涯，历经艰辛辗转，冬夏。却冻湿了繁华，哦哟，天天天都在找啊，哪里是我的幸福花？我天天都在找啊，天天都在找啊，总有一天我会找到它。哦，天天天都在找啊，幸福它在哪里发芽？爸，看镜头。